快为金钟50按赞，天天送5000，还有机会玩彩金摇摇乐抽6万大奖。手工拉花拉出漂亮图案，看到超萌猫咪奶泡咖啡，描绘惟妙惟肖的猫咪表情，还趴在杯子上边喝，随着泡沫会变出不一样的脸型，让消费者觉得有疗愈的 feel， 就很疗愈啊，就觉得一就是工作或者是平常琐碎的辛劳，就好像会随着拉花觉得有一点疗愈。咖啡业者抢赚萌商机，从日本引进技术拉出 3D 立体的可爱猫咪拉花。不过为了保密拉花技术，业者要员工签下竞业条款，不准员工将技术给外流，如果跳槽也不能在其他店里拉出这个猫咪图案的立体拉花。他也是从这里 学到很多，然后也在他在这个姑猫咖啡里面能够找到他能够发展的空间。其他业者对此不以为然，认为拉花技术本来就是互相交流，立体咖啡拉花是否属于智慧财产权的一环，专家对此持保留态度。如果这样子的一个拉花，不管是猫咪的或立体的，别人已经有过了，那当然这个著作权的原创性就低。如果从来没有人这样做，譬如说大家拉花就拉个叶子拉个花朵而已，那画出一个动物来，那这原创性是比较高一点的。咖啡业者竞争非常激烈，少见的立体拉花咖啡，顾客口耳相传，一天最高可卖出近百杯。咖啡店推陈出新，也定下不能外流的规定，引发不少争议。记者彭志明、陈广瑞，台中苗栗报道。